干嘛呀？你先披上，别冻着。怎么就一个画面，其他3个都是黑的？其实啊，这些地方都有摄像头，可是你们也知道现在厂里这个情况，厂里工人也不多，更发不出钱来，所以这没钱去修它。没事就看这个吧，冷空门口也能看得见。啊，对，哎。有个人进去了。我再给你回放一下啊。你们看，我都看了好多遍了。你说咱们厂这几百号的员工，我都认识啊。就这个，我怎么看我都不知道他是谁。你们俩再仔细看看，看有没有什么印象，啊？谁？陆小璐，你怎么进来的？幸亏有个备用钥匙忘了还，派上用场了。你看那儿，打伤牛师傅的那个人，应该是个身材高大的人。敢打我们家老头，给点教训！我试试。走了。没有信号啊，这。看看。你那儿有吗？没有。你看，鞋印。这和其他那些杂七杂八的鞋不太一样，这是战术靴，厂里基本没有人穿这种鞋，太笨重了，一般都是街头上那些混混们，他们喜欢穿。中间还有一个裂缝，这鞋可够旧的。
可能是凶手留下的。街头的事儿还是你小懂。我先拍个照。OK。干嘛呀？你先披上，别冻着。你有没有想过，打伤牛师傅的那个人，他的目的是什么？牛师傅一直是厂里复工的代表，那打伤他的那个人，不就是要威胁工人们赶紧复工吗？如果是威胁工人们赶紧复工，那嫌疑最大的应该是我吧？那还真是你。但除了你呢？你还是怀疑黄青？他不值得怀疑吗？我觉得他不是。就这么信任他？我离开学校以后，走投无路，是他收留了我。我当时没有正经学过什么经济，想要在职场闯出一片属于自己的天地，简直就是做梦。是他教我，历练我，一个一个项目的带我，我才有了今天。如果不是他的话，我早就放弃了。所以，他在你心中应该很重要吧？嗯。我懂。曾经我也有过一个让我无条件信任的人。你还是穿着吧。哎，我不用，我扛冻，冻不坏。反倒是你，你可别冻死了。你要冻死了，厂子这个烂摊子交给谁啊？谁也别死。我们一起出去吧。咱俩命这么大，谁都冻不死。白兰在吗？白兰在。小心小心！天哪，小陆，到底谁关的门啊？阿英给我打电话说白兰在这儿，让我给她放出来。阿英，我已经狠狠骂过她了。行吧，快把她送回去吧。去吧。来，这个还给你。走吧。没事。冷吗？把衣服穿上啊！哎。不跑了，跑累了。我真是想不明白了啊！你白天在冷库挨冻，晚上出来跑不出汗，你不要命了？那，披着。真是搞不明白你在仓库里发生啥了呀？白兰又怎么着你了呀？那小鞋嘴刚跟我说你们两个亲密了一点儿，旧情复燃。该停下来了。什么该停下来了？你也知道，这5年我一直都放不下他，因为当初是我不辞而别，我一直耿耿于怀。但他现在过得挺好的，身边有了一个人能照顾他，该放下了。
们俩真结束了？早该放下了。走了。还行吗？小柳告诉我，今天被困在南库里 ，OK 吗？没什么大事儿，就是受了点凉。哦，那去暖暖。谢谢师傅，张好学。我听说陆小璐当时也在啊，他为难你吗？完全没有，倒幸亏他在，不然我怕我一个人扛不住。他都是你当年那个男朋友啊。看来他对你还是有挺大的影响。不会啊。我不希望因为他影响你的判断力。我看你最近累啊，不如先休个假。不行，我还是想要尽快落实和意大利人的合作，扭转工厂的情况，安抚工人的情绪，这个是当务之急。我已经想好了，等牛师傅康复了以后，就安排 Macchini 先生和厂里的骨干见面，这样也可以增强双方的信心。你不是说福成很好吗？来了之后忙着工作，都没有时间管。不如今天晚上带我去转转吧。好。以前来过。啊，很久以前。不要闹了，爸爸带你去游乐场。谢谢啊。那个，来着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哦，这是我爱人，原来也是咱们食品厂的。你好，这是我儿子，叫开心。来，叫阿姨。阿姨好。这是我老板，这位是我原来食品厂的同事，厂办秘书，毕秘书。毕志刚。哦，原来是食品厂的同事。对，姓毕的。那府城的毕副市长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是我公公。哦，这么巧，昨天还跟宁主任见过面。不好意思，我跟他不熟。好了，来开心，跟叔叔阿姨说再见了。爸爸带你去游乐场喽。再见。走啦。哎，爸爸听说游乐场新上了一个玩具，里面还有棉花糖呢，要不要啊？啊？认识你这么久，还是头一次知道你喜欢看恐怖片。我的 surprise 很多的。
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欢迎来到新世纪大剧院。我是浮城著名的情歌王子陆小璐，今天我就要把在这个台上的首演献给台下美丽的女士白兰。在苍茫的大海上，狂风卷集着乌云，在乌云和大海之间，海燕像黑色的闪电，高傲地飞翔。暴风雨，暴风雨就要来了！它是勇敢的海燕，在怒吼的大海上，在闪电中间，高傲地飞翔。这是胜利的预言家在叫喊，让暴风雨来得更猛烈些吧！白兰，你愿不愿意和我一起成为这个剧院的终身会员？我们一起看电影，一起变老。为什么？满池，你之前和我谈得好好的，怎么会突然反悔呢？视频厂无法提供他们满意的销售渠道，他们放弃。这不可能。就算之前没有，未来我们也可以在华南地区开辟新的渠道。难道没有回旋的余地了吗？是我最终拒绝了他们。合作应该是公平，但他们不断附加条件。That's my bottom line。你就不能事先征求一下我的意见？如果不和他们合作，厂子复工了，生产什么？那就先别复工，我们再寻找别的方案。什么方案？从事生产的利润，远远比不上浮城土地甚至利润。买地皮搞房地产，只要地不要人。这不是我心血来潮。做生意总不能一棵树上吊死，更何况从营销的角度，开发房地产的利润，你买巧克力10年你也赚不到。你是早就有这个打算吗？别这样看我。当初的资源来浮城，我出于私心也想给你机会锻炼，就同意你的计划。你来做食品厂的收购和改制，我才没干些。但现在不同，有老毕帮忙，食品厂这块地就是倒追的肥肉，看到却不吃，就是我的无能。如果你早有这个计划，为什么不事先告诉我？你看着我搞复工，跟意大利人谈判，看着我着急上火，难道就为了看我的笑话吗？
还是说从赌约的一开始你就打算根本就没想让我赢？当然不是，我发誓，如果意大利人今天在谈判桌上让步，这些话我一个字都不会跟你说。我会全力支持你把船只搞好，到正式复工投降那天，我替你站台，我替你开伤兵。但是我们要面对现实，事到如此，没有妥协的余地。明谦，你明天就会离开府城，再也不会回来。这条路走不通。那一切都结束了吗？只是一点小挫折，人生中的小小不如意，度过再都忘了。这样吧，你去香港也好，回上海也好，这边的事情我来善后。我不会轻易放弃的。他们明天才走，我还有时间说服他。就算不行的话，我也可以找其他的合作方。如果我谈成了合作，如果你谈成合作，我给你多3个月的时间，等你把厂子的盈利恢复，把工人钱还完上，我完全相信你的能力。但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来府城之前，你说过，如果完成不了士兵厂的改革，你愿意多留在我身边10年，记得吗？那你再给我1个月的时间。5天，没有余地。 5天就5天。今天使劲吃，使劲喝，心里有什么不满也别憋着，都说出来。老板，来箱啤酒。好嘞。哎，谢谢啊。没事。谢谢。来，阿英。 我们大伙知道你受了委屈，今儿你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想骂谁你就骂，别憋着。行，那我先说了啊，锁了白兰是我不对，我给你赔不是。来，干了。快。我，你少喝点。 行行，你喝，你都喝了。哎，但是啊，欺负我随意，欺负我爸不行。那不仅是你爸，更是我们师傅。有我们在，谁敢欺负他？你放心，我们一定帮师傅讨回公道。再喝一个，来吧，来，走一个，来吧，干杯，干杯！ 阿英，能吃了不？啊，吃。哎，你可得多吃点。你这2天天天加班那么晚，你不知道这白狼是怎么想的，这么折腾你。这不关他的事儿，是他们跟意大利人谈崩了，人家有销售渠道，他们又提供不了，所以就不合作了呗。明天就要拍屁股走人了。还有那个黄青给白兰下了军令状，明天要是挽留不了那些意大利人。 就限他5天之内找一个新的厂。那如果找不着呢？看我干嘛呀？吃饭啊！吃吧吃吧。来吧，再走一个吧，来吧。 怎么这么安安静静的？怎么回事啊？咱再去一块吃个饭。来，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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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明明不能喝酒，逞什么能啊？送了礼物。 为什么不出现？啊？你怎么知道是我呀？
不是我，不是我。阿英，我问你个事儿，说，你是不是还讨厌我？讨厌啊！我就讨厌你这种一骂就跑。哎，我爸伤的是头，你还送他书和棋，你是觉得他伤的不够重吗？哎呀，我送礼的时候没想那么多，我就想着师傅在医院里肯定特别无聊，所以我就……是他现在不无聊了，他病房别提多热闹了，全是找他下棋的，头疼的都不行了，还抱着本书，说：“哎，官渡之战到底是谁赢了？”气的我，把他书和棋全拿走了，还跟我生气。那挺好。回家。啊！哎，回家，回家。拉手。这么点小事就想不开啊，白医生？又想着跳楼吗？臭流氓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对了，我昨天晚上在梦里梦见你，骂你混蛋。女流氓在梦里，为什么要骂我呢？因为你一直阴魂不散的想要追杀我。原来我在你梦里那么坏啊！不然呢？有事找我？我是来帮你实现愿望的。你知道你刚才在说什么吗？知道啊。我们公司要和食品厂换股合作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我不同意。在福城的食品行业里，我们公司的经销渠道一直都是数一数二的，而且就在上个月，我刚联络好香港和华南地区的经销商，所以，意大利人所担心的渠道问题并不是个问题。怎么，是嫌我们小公司高攀不上？那倒不是。那是为什么？风险太高。我知道。你不知道。以食品厂现在这个情况，就算这笔生意谈成了，我也不能够保证厂子的未来。我也知道。所以，就算你加入以后，也不一定能够获利，反而有可能一败涂地。我都知道。那你还这么做？你能冒这个险，我为什么不能？光脚不怕穿鞋的这个道理你不懂。这条路是厂子的唯一的希望，对于我来说也是。可是对你来说不一样，你有好好的生意，好好的生活，为什么要放弃它呢？我不能让你趟这滩浑水，所以你这个忙，我承受不住。白经理，我想你是不是搞错了？加入食品厂或许有一点帮忙的成分，但这更多是一个商业上的决定。我们公司一直都只有经销渠道，没有自主生产的能力，而食品厂这一点与我们恰恰相反，这不正好是天作之合吗？所以，我并不是想帮你，而是想搭你的顺风车。怎么？你不相信你能成功？我是不能够保证结果，但我相信你。我记得你说过，这个公司也不是你一个人的，李光南也有份儿，他会同意吗？放心吧，能发大财这种事儿，他可比我积极。走吧，给意大利人打个电话，说我们有一笔生意要跟他谈。
这是咱们公司现有的所有存款，还有这个办公室、郊区的仓库，你们都拿走吧。你这什么意思啊？我打算让公司和食品厂控股合作，但我不想连累你们跟我一起。廖如，你疯了吧？白兰到底给你灌什么迷魂汤了，让你一而再再而三的退让？冷库你让，行，加点都不要了。哪有你们说这么惨？让你们拿就拿着，将来万一我要是赔了，你们小两口怎么过日子呀？师傅的养老钱怎么办啊？你是觉得你赔了我们会拍手叫好庆幸自己是吗？啊？是，咱们公司是你带头成立的，可是你现在有什么资格说分家就分家，说散伙就散伙啊？你为了那么个女的，你把我们当什么呀？李光南，你说话别这么冲，不只是为了白兰，厂子也需要帮助。厂子需要什么帮助呀？都垮成那样了，救不了了。陆小六，我告诉你啊，我们是做生意的，不是做慈善的。这个人有能耐就赚钱，没能耐就穷着。你要分家是吧？既然我们对你来说这么不重要，那散伙吧。阿英，陆小璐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啊！我们白兰，你今天必须2选1。你这选了食品厂，我们就断了。行。抽烟吗？喝点酒去。算了，对嗓子不好。你倒还真挺执着的。现在我终于知道咱们为什么能当兄弟了，全是死心眼儿，一条路走到黑。光南对你不也是一样？洛儿，你真的要为白兰放弃大家一直坚持的心血吗？不完全是。那你是为了厂子？一部分吧。为什么？白兰在拿自己的自由赌，师傅和工人们是在拿赔偿金赌。我也一样在赌，但我不能拉你们下水。小洛，你放心，阿英这边我会回去劝劝他的。这是我们公司与食品厂的合作协议，你再确认一下，没什么问题的话，就可以签字了。真想好了？求之不得，没什么可想的。你怎么来了？陆总为什么会在这里啊？生意合作。合作？陆总决定把他的销售公司以换股的方式加入食品厂，这样我们有了新的销售渠道，也可以重新和意大利人谈判。没想到陆总离开好几年，
还对厂里事情这么上心。谢谢。谈不上，这是双赢的选择。好，你们慢慢聊，不打扰。需要我做点什么吗？ Ciao, Mr. Mancini. I would like to invite you to have dinner this evening. All right. Gracias. See you then. 曼奇尼先生退房了。对，今天下午2点临时办的退房。怪不得电话打不通。那他有没有留下什么口信？没有。下午2点突然离开。Ciao, Mr. Mancini. I would like to invite you to have dinner this evening. All right. Gracias. See you then. 曼奇尼先生退房了。对，今天下午2点临时办的退房。怪不得电话打不通。那他有没有留下什么口信？没有。下午2点突然离开，还不联系我们。我和黄金签的军令状，5天之内要挽回代工厂的授权，现在只剩4天时间了。如果签不到下一个新的代工品牌，那时间一到，他可能会改变想法。我不会让任何人阻挡你去做你想做的事儿。我会帮你要回你想要的，人身自由。走，去你办公室。这是我这几年积累的所有资源和人脉，都在这儿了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喂，哎，何总，是我，小陆。我们公司有个新的项目，想跟您聊聊。是吗？好啊，您说。刚刚我在前台的时候看到陆小璐和白狼了，我估计他们应该已经知道曼奇尼先生的事儿。毕副市长，是在里面。真抱歉，这么晚还让你来一趟。黄总啊，挺好的呀，难得出来走走，就当锻炼了。必须讲，我们是好朋友，有话直说。我想尽快收购食品厂剩下的40%股份，彻底完成对食品厂土地和资产的收购，这样我才能做后面的计划。非常好，咱们俩想到一块儿去了，还真得抓紧。啊，该你了啊！好，那你说说你后边有什么计划？你有什么建议？我觉得啊，在食品厂这块地上，建一座大型的商业广场，
让它成为阜成发展史上一个标志性的建筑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建商业广场当然是好事，我会用这个计划向市内汇报。但真的建起来，费时费力。我现在的财力和精力也不太支持。你不会是想转手倒卖出去吧？利欲下下，阜成未来的地价会涨到什么样的程度？要我说呀，6到8年之内，3到5倍是没有问题的。我的估计比你更乐观一些，5年，5倍。所以我打算只手持有5年，再看看形势。如果是按照大型商业广场上市里报批的话，真要批下来了，不能拖着不见，容易引起非议。所以我需要你的帮忙，只要不让我承诺什么时候见好就行。如果你能帮我，我一定会好好的感谢你。那是以后再说啊。按理说呢，建这么大一个商业广场，3年是正常的，5年呢，稍稍长了一点儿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会做一些工作。啊，这要是拿下这块地来啊，还就得弄点响动。放心，拿下地皮之后，我会先完成对资本厂的迁拆，把商地做熟地，然后找世界著名地产人做设计，搞多久 ？Who knows？ 当然，另外还得处理好和工人的关系。拆迁之前，得把欠工人的工资、医药费都得付清了。市里面很重视安定团结的局面。我会尽力。还有一句话，我必须得说，你别不高兴啊。说。管好你的女人。如果她真的把食品厂给盘活了，那么将来100%的收购食品厂的股权，这个成本就会高的让你难以想象、难以接受。所以，别让小白给我们添乱。放心，它不是问题。